59岁歌手谢东确诊新冠，浑身发冷、咳嗽、无胃口，好友何静留言关心。12月11日，59岁歌手谢东在个人社交账号上发视频自曝确诊新冠，他还分享了染病后出现的症状。曝光的画面中，谢东穿着针织外套出镜，打扮朴素。生病中的他样子有点憔悴。他对着镜头说道：“这是阳了的第一天，嗓子沙哑，鼻子堵塞，没胃口，不想吃饭，很难受，浑身发冷，发烧38.5度左右，止不住的咳嗽，看看明后天怎么样。”说话的时候，谢东偶尔有几声咳嗽，所幸没有影响他的思绪，说话依旧条理清晰。谢东发布完视频后，好友何静特意留言关心。何静叫他多保重身体，他回复了几个表情，以示感谢。其他网友看到谢东的视频后，也很关心他，纷纷叫他多喝水，并祝福他早日康复。还有人提醒他离妻子和孩子远一点。谢东与小22岁娇妻谭静怡于数年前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子，名叫九九。9月份的时候，夫妻俩曾在家中开派对为儿子庆祝4岁生日。翻查谢东近期拍摄的视频，他这段时间没有外出工作，一直留在家里陪伴妻儿。现在他生病了，妻儿一定很担心，希望他早点痊愈吧。